最近咱台湾欠水是真严重，不过根据统计，全台湾全年大约有2座石门水库的水量，因为管线伤过旧破去，水拢漏掉啊。伫咧新竹着一个社区内面，因为水道水管线漏水漏5年啊，一直到去年底才发现到。自来水公司也赶紧派人去查，总算找到漏水点，赶紧处理。它房子底下，然后水一直从里面漏出来，找不到管子。 这阵啊，可患的关系，全台湾拢欠水欠到真严重。亲像新竹市这个社区，这道壁边的水流袂停，互人看了是感觉真拍爽。这状况已经小连续5冬，最近因为做工程，才发现是自来水管线牢固破损。希望可以赶快就是找到这个自来水漏水的管线，然后赶快进行处理，才不会一直漏水，相当的可惜。 自来水公司得到通报，紧急派人前来勘查。不过因为漏水所在，伤过我民众的徛家处理起来无遮简单。加在透过怪手，总算找到漏水的点。管线都是在1米以下，可能当初在盖箱子的建商也没有挖到，也不知道就直接的下去，所以造成因为自来水管线已经很久了啊，也就是 PVC 管，它有耐用年限。 根据统计，但有未少的自来水因为管线牢固关系白白漏掉。自来水公司嘛对2012年进行改善计划，不过嘛是希望民众若是有发现漏水状况，赶紧甲水公司反映，才通好量早处理。记者张君和新竹报道。